在上一支影片中，我们认识了相似多边形，就是当两个多边形其中一个多边形经过缩放后，会和另一个多边形全等，则称这两个多边形为相似多边形。咦，这样子不就代表当两个多边形相似时，这两个多边形同时也互为缩放图形吗？没有错，既然两个相似多边形互为缩放图形，那这两个相似多边形也会符合多边形缩放的性质吗？当然会符合啊，你们的推测都非常正确呢。也就是说，若两个多边形相似，则它们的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咯。太棒了，狐狸猫和小树蛙可以自己透过一步步的推理来得出相似多边形的性质了呢。大家可要记好相似多边形的性质，接下来我们就要利用相似多边形的性质来解下面这道题目咯。答案选 B， 因为这两个五边形相似，根据相似多边形的性质可知，对应边会成比例，所以可以列出 PQ 线段比上 AB 线段的比值等于 ST 线段比上 DE 线段的比值这个等式，有 ST 线段比 DE 线段的比值等于2，因此线段 PQ 等于2乘以线段 AB 等于2乘以 8.5 等于17，故线段 PQ 等于17。现在我们知道了，若两个多边形相似，则它们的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那反过来也会对吗？两个边数相同的多边形，若它们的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则这两个多边形会相似吗？狐狸猫的疑问可能也是很多人的疑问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反过来会不会对吧？因为当两个边数相同的多边形，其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时，其中一个多边形透过缩放，可以得到与另一个多边形全等的图形。所以根据相似多边形的定义，就可以知道原来的两个多边形会相似哟。原来如此，这也告诉我们一件事，当我们要判断两多边形是否相似时，可以透过检验两多边形的对应角是否相等和对应边是否成比例来判断两多边形是否相似哟。统整一下相似多边形的判别方法，若两个多边形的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则称这两个多边形相似。了解如何判别相似多边形后，我们来试着做一题看看吧。如图，请问两个长方形是否为相似形？要判断是否相似，有两个点需要检验，一个是对应角是否相等，另一个是对应边是否成比例。因为长方形的内角都是直角，所以两个长方形的对应角会相等。两个长方形长边的比为5:9，短边的比为3:6，等于1:2。从这里可以知道两个长方形的对应边不成比例。根据判别相似多边形的方法，因为没有两个点都符合，故这两个长方形不是相似形。 Bingo Bingo， 答对了。接下来换你来试着判别看看咯。答案选 B， 因为菱形的四个边等长，所以两个任意的菱形对应边一定会成比例，
但是两个菱形的内角可能各自有不同的角度，无法保证一定有相等的对应角。举个例子，画面中的这两个图形都是菱形，不过上面的60度和120度无法对应到下面的100度或80度，不符合对应角相等。因此，两个任意的菱形不一定相似哟。前面我们看了一种对应角相等，但对应边不成比例的图形，和一种对应边成比例，但对应角不相等的图形。可以发现，两个多边形的对应角相等与对应边成比例，如果只有一个条件成立，则这两个多边形还是不相似的哟。大家要特别注意，一定要两个条件都检查才行。今天这支影片的主题围绕在相似多边形上。第一，我们知道相似多边形的性质，若两个多边形相似，则它们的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第二，相似多边形的判别，若两个多边形的对应角相等，对应边成比例，则称这两个多边形相似。记得一定要两个条件都成立才对哟。在这支影片中有提到，两个任意的菱形不一定会相似。那么同学们可以想想看，两个任意的正五边形会不会相似呢？如果有答案，可以在下方留言你的答案，并说明为什么，让我们知道哟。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